噔，你们是不是在等这个大金碗？陕西历史博物馆的鸳鸯莲瓣文金碗，我爸超爱这个碗，给你们看看我们家有多少个金碗，足见我爸对金饭碗的渴望。这上面再刻着2层莲瓣，外皮上层每片莲瓣里都有不同的动物，从内看像一朵盛开的莲花，非常的精美，不愧是盛唐时期皇家的审美。赤金走龙，这组文物也是捡到的，要不说陕西遍地都是文物呢。错金杜虎符捡的，鎏金铁心铜龙捡的，皇后之玺捡的，啥玩意儿都能捡的。这个赤金走龙更是做出来就是用来扔的，比如皇帝要祈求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呐，就把这个小金龙扔到山里、河里，总结3个字：真有钱。这个就是鎏金铁心铜龙，战国金怪兽，它像龙一样，也是融合了很多种动物，比如说鹰的嘴、鹿的脚、蝎子的尾巴，而且鹿角上还有10几只鸟。专家说可能是匈奴首领貌似上的冠饰，镶金兽首玛瑙杯。这个杯子的器型是古希腊的，材质是波斯的，在古希腊是一种圣物，它是用一整块蚕丝玛瑙雕刻的，是大康国进贡给我们的。这个杯子也叫来通杯，传说用这个杯子喝酒可以百毒不侵，可能不像大家想的那样是用这边喝，其实这个金塞子是可以拔下来的，然后从这边倒酒，从这边喝，吨吨吨吨吨，直到花鸟纹香囊。为什么当年高力士从马嵬坡回去跟唐玄宗说杨贵妃肌肤已毁，唯香囊犹在？因为这件文物的出现，我们知道那个年代香囊是金属的，有大有小，像法门寺有一只鎏金双额团画的银香囊，那个就特别大，那种就是放在房间里用的。陕历博这只有可能是随身携带的。战国红玛瑙带钩，邯郸博物馆镇馆之宝之一，原物非常的漂亮，晶莹剔透，这是整块的红玛瑙雕刻的，但是最厉害的是它的工艺，这个带钩抛光细致到毫无打磨痕迹，透雕盘龙纹金牌饰。大家都知道胡服骑射，赵武灵王就是第一个穿胡服的人。当年赵武灵王很有可能是带着这块金牌饰向大家阐述他的改革蓝图，也从侧面验证了赵王陵2号墓的主人很有可能就是赵武灵王。晋侯鸟尊，山西博物院的镇馆之宝，这件鸟尊修复了18年，因为它被盗墓贼炸成了100多片碎片。你注意看它的尾巴，其实是一只大象的鼻子。其实在修复它的时候，大象的鼻子到底是向内的还是向外的有很大的争议。后来专家反复研究对比，最后确认了它是向内的，才有了现在这个漂亮的冰封贴龙形弓。非常遗憾，这次参观山西博物院的时候，龙形弓出差了，所以只能看着展板，听讲解老师讲解。包括进攻盘，当时那个展厅在维护，所以镇馆之宝看的并不全。不过正因为有了这些遗憾，才有了再一次的动力。以上就是我们用这个假期买回来的各种各样的冰箱贴，是不是很喜欢？那就和我们一起来逛博物馆吧。